是啊，我听了你2块钱，你钓不到哦。不是，就是你鱼都没得鱼的。没得，怎么回事？就是我钓了4个小时，一条鱼都没得。4个小时没条鱼，你不能说别个老板没鱼噻，是不是？他说了的，小白都能钓到鱼，说好有条鱼的，我都没得。那你是没钓到鱼是吧？你说我来给你钓嘛？你可以不？哎，反正你都没钓到，你又不吃亏啊，是不是？喂，你也没钓得到啊？啊？怎么可能钓不到呢？是不是？就算钓不到，你也不吃亏啊，是不是？你亏什么嘛？试一下嘛。好嘛。啊，那我多钓一点。要多钓点噻，我老板我可以帮你钓噻。快点。啊，对不对？这老板这么大气，怎么可能没鱼嘛？找自己的原因嘛。走。我可以录个视频吧？录视频啊？我想后面自己看，因为我才开始学嘛。哦，录视频的话，那你只能你自己看了，这是我的秘密配方哦。要得。哦，你不能给别人看哦。要得，我自己悄悄看。准备好没有嘛？好嘞。可以了。啊，这个磨酒搞个2盖就可以了，是吧？这是中药酒的，这是青草素。那青草素是干嘛的？它是一个甜香型的味道吧？这个悄悄用。在强势剂来一点点就行了。啊，这么一点点就可以了。为什么强势剂这一点点呢？我看他们强势剂都是撒了1层。我们这个浓度高啊，我们撒一点点就相当于别人用个1/3瓶的量了。4杯水，来，5指张开，这是口诀啊，你记好哦。5指张开，徐搅拌。我平时都是自己小啷给倒就倒好多。除非你是顶尖高手，你可以这样，就是干了加水是吧？水干了水多了就加点盐啦。今天用那个于志远的新款小蜻蜓2代自信鲤7.2米，啊，主线用个4.0，子线用个2.0，用那个8号钩。我们先调一下浮漂啊，会不会调漂？会。那你还要漂都不会调？那还要跟老板那个说，老板说的，我从没钓过的也能钓1-2条，他给我讲的。哦，他是从来没钓过的也能钓1-2条。啊，他说的。那我说，我现在就找钓那个大鱼，现在用那个60公分的，这个浮漂是吃进来是4克，然后呢4目加粗的，用的这么一个浮漂，因为4克浮漂，第一你也好抛，是吧？然后漂尾呢，你抛这么远也看得见，对不对？还有一个最关键的一点。它浮漂粗，它的浮力够，它能够拖出我们的饵料。找了一个稍微多一点的铅，差不多接近5克的铅，我抛出去，先把浮漂调一下，漂就调好了，就这样12目，差不多有12目。然后我们再找一下这里的底，看看这里有多深。还找水深呢？因为这个天气的鱼，想想这个早晚温差这么大，是不是？早上的时候它有可能底部，那个估计到中午了，它可能就离底了。天气一热，我们窝子也抽得多，它估计就到半水了。你这个水深水浅都不知道，你说钓个1米，万一这里有8米深呢，对不对？万一后续你要下个底了，下去不了。必须在铅皮吗？也可以，饵料钓也可以，但是铅皮稍微方便一点。往上面拉这个漂。刚刚我是在半水调的漂啊，你肯定半水调漂肯定没到底嘛，你肯定要往上拉点浮漂，你才能知道到没到底啊。然后抛出去看一下，看看这水多深啊。说现在浮漂就没了嘛？对不对？那肯定就是还没到底噻。然后我们再往上推浮漂，太空豆和漂着这样留个1毫米的位置啊，1毫米位置。如果说你把它抵得太紧了，对不对？它下去以后，它是不是变成这种斜角的了？留个1毫米的位置是吧？它下去是不是它就可以垂直了？垂直以后它信号就给它好一点。这4目这边就找到底了，只要低于12目都是到底了啊。如果是高于12目，然后比如漂堵露出来，这边就早了一点过的吧。浮漂再下来一点，再找一下就行了。饵料洗的差不多了啊，现在我们先把它抖散，是不是？要先把它抖散，稍微把它搓它一下。前期我们就加个离底，因为这里水比较深啊，我觉得。深处就钓离底吗？对，深处浅处都可以，只要2米以上都可以。前期我差不多钓个离底，这有差不多有1米。离底就算说一会儿钓不到鱼，万一下底的时候，是不是我们做窝子也能钓到鱼啊？对，如果有接口多了，然后我们可以慢慢往上面钓啊。钓鱼是根据我们的天气来的，也是根据鱼情来的，它不是一成不变的。教了一个口诀啊，在4个手指抓起饵料，然后拇指一按，把鱼钩放在这里，是吧？放在底部，然后压住钩柄，往后拉线，左一下右一下。封口的时候，你这个收力点是收在这个中间的，用钩子在中间位置是吧？然后收力点中间位置，轻轻的捏就完了。来，前期就是做窝，来走你。做这个5六目就阳竿，不用泡满了。我们刚开始做的时候不用泡满。但我每次的话，像有时候钓鱼的话，就是周边全都是泡泡，但是它就是
就是钓不到。你关注一下无情钓鱼啊！下次下一期的时候我跟你说，你私信我，我就跟你说。抽到漂上有动作了，然后我们就知道怎么的变化了。鱼游过来以后，然后呢，还有它爱吃的东西在里面，它是不是不停的吃啊？哎，来，马上要来！哎，来了噻，有啥东西哦？我勒个去，第一杆就来了个双尾，这个怎么？抄一下！哎！第一杆就搞了个双尾起来是吧？对。那你的运气有点好哦，我说今天绝对稳赚。第一杆居然搞了个双尾，来，好，放着渔夫在那里。虽然刚刚钓了个双尾，但是现在我们是在幼鱼阶段，所以说你要稍微搓大一点，搓长一点，一定要成群，成群了以后才能连杆。来，哎，顶起来了！哎呀，轻轻顶了一下，又来了，又啥子？喂，哎，又是个扁鱼，这可以哦，这一个1斤多，哎，这2斤啊，看一下，好的，来。啊，刚刚钓个鱼呢，它翻身以后就开始顶了，应该鱼比我们现在钓的鱼层要稍微浅一点。刚刚钓的离底60公分啊，我们再拉60公分下来，差不多离底个1:2了。来，马上要来喽，准备好哦，这竿肯定也有哦。哎呦，你看你下面还有鱼腥呢，看到没有？下面还有鱼腥。来，1口2口，还在接，没接住，还在吃。啊，1口2口3口，哎，这有点小，再下来了，看到没有？再下来了。哎，又是个扁鱼，哎呀，又那个，可以噻，啊，小美女，可以噻，哎，高不高兴嘛？开心。啊。我问你高不高兴，你说开心。你应该台词就是我问你高不高兴，你说高兴；开不开心，你说开心，这样才对噻。这好像没按照台词走。来了噻，嘿，看，漂亮，这啥子？哎呦，水！哎呀，可以，扁鱼连杆也可以哦。又来一个扁鱼，来，抄起来，高不高兴嘛？没有反的，我该问你是你高不高兴？你说开心噻，你说开不开心？你说高兴噻。因为主要都是大的扁鱼呀，因为嘴很小，我觉得一个3字炮，3个手指拿起来呀，5指啊，放上一个向后拉手1分口，这样就行了啊，对吧？来，走你。接口来了，接口，来又来一个，哎，大扁鱼啊，大扁啊，你的，来了，你看是不是？哎呀，这个啥子又来一个，这个有点大，哎呀，又是个大扁，锅盖扁，那这就是锅盖扁，哎呀。哎呀，好大！来，2、3斤一个。啊，这样就对了，这个鱼层找对了。你看一下，哎呀，全部是2斤多一个。可以给我试一下嘛？钓这么多，我也想钓。你要想钓一下？啊，来嘛，你来钓嘛。哦，没用过这么长的杆子。没用过，慢慢钓嘛。那我就走了哟。就走了？啊，走了。那我下次我再找你。私信我就行了啊。好，拜拜。好了，早点回家。